拉加斯，我的影子。如果你问，最忠实的朋友是谁？我的回答是自己的影子。影子永远跟着我，不管是贫是富，不管是悲是喜，不管是在繁华之地，还是在荒凉的沙漠，无论走到什么地方，影子总是粘在我脚下，不离不弃。 据说，人和鬼之间的区分，就看身下是否有有影子。人有影子相随，鬼总是孑然一身。影子长得什么样，我却说不清楚。有时，他会变成巨人，映衬着我的渺小；有时，他也会变得很小，小的就像是我的脚底。我背着亮光行走时。 影子在我面前晃动，我迎着光明奔跑时，就看不见它的踪影；我在黑暗中寻觅时，它就消遁的无影无踪。只要找到一丝微光，也就找回了自己的影子。是的，我最不熟悉的，其实也是自己的影子。我的影子。 你会悲伤吗？你会思想吗？你会不会对我微笑？会不会和我一起流泪？影子永远沉默着，沉默的让我哑口无言。如果这个世界人鬼不分，还好有影子。我会避开那些无影之鬼，只和有影子的人交往。影子也会以他的沉默。 在浮光掠影中提醒我：你是人，就要活得像个人的样子。